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智慧帮，我是宝卡卡。在2023年结束之前，有一台雷射切割机让我见到以后，哇哦一声，然后打破了我能想象的所有的预期，而且深度使用一段时间之后，我还愿意推荐给那在艺术创作填满生活的人，那就是今天的主角 FAST 推出的 Ador。It's a risk worth taking, even if it's over soon. Want you skin tight, close like denim. Come on, love me right. When it's ending, I'll be fine if I got your body close to mine.在十几年前，我就开始使用雷雕机，手上可以帮水果、面包刻上图腾的掌上型雷雕机，也有可以帮我快速雕刻铁盒的正件式雷雕机，以及可以大面积雕刻的龙门式雷雕机。使用过的机器可能接近十台，那这么多的雷雕机，我还会买它吗？我的回答是会的。我们先讲雷射光源，这是二氧化碳雷射管光源。它的波长可以切透透明亚克力，但光源的寿命不高，大约一到两年就需要更换了。反之，半导体雷射寿命都是上万小时，缺点是功率不大。从早期的3瓦半导体光源提升到5瓦光源，再提升到10瓦光源，现在 Ador 已经提升到20瓦。原本半导体的劣势消失了，切割的能力已经达到很实用的阶段了。这次甚至还提供1064纳米波长的雷射头，这就可以雕刻金属，包含金银等金属，甚至还提供了彩色炼印模组，让原本只能雕刻与切割的机器，让创作能添加色彩的缤纷哦。那我们来试试20瓦蓝光雷射吧，它可以切割10mm 厚的木板以及8mm 厚的黑色亚克力的能力。我们先把固定螺丝取下来，再透过雷射模组边上的记号，将模组安装到底座上，再将固定螺丝锁紧即可。再来要把切割的板材放置后，长按萤幕的 AF 键就可以进行自动对焦了。以往的机器都还要手动调整焦距， Ador 更方便了，对焦也更准确。然后透过 Beam Studio 软体把需要切割的图档载入，这个软体很容易上手，只要你懂得使用小画家画图的程度，那这个软体已经可以让你创作出不少的作品了。那更进阶的可以透过绘图软体来进行绘制，或是上网找一些资源来应用，都很方便哦。切割时雷射头会跟着吹气，这样可以改善木板切割后的焦黑痕迹，这一般都需要在添购配备加装， Ador 直接标配给你了。切割好之后，我们将这些木板堆叠粘贴起来，这就是一个很好看的摆饰啦。
ADO 的优势是在密闭的切割空间，可以把切割产生的废气经过排烟管排出。如果你偶尔才会切割，可以像这台 BMO 排烟管直接往窗外排出就可以。若你是在住宅密集区，或是经常使用雷切机，那可以使用这台专用空气清净机，可以把所有的废气经过它全部收集起来，很神奇耶，几乎闻不到味道了。接下来我们更换1064的红外线雷射模组，它可以雕刻大部分的金属，包含黄金与银饰都可以哦。我们试着雕刻在钛合金上看看，这样就可以在你的金属上刻上你专属的图案啦。因为金属接收到的能量温度会产生不同颜色的变化，有时间的话，甚至可以透过不同雕刻的时间，就可以让图腾变成多色的效果哦。ADO 切割面积很大，以前为了小巧买了很多雷切机之后，才发现能切的范围太小，变成很多状况下都不敷使用，那这台就很够用了。最后再来安装裂印模组。它是标准 CMYK 四色印刷，采用快干油墨，让裂印材质更广泛，包含木材、石头、布料、金属等等都可以上色。我们试着裂印一张图片看看。因为快干油墨体积不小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轮流更换四种墨盒进行上色。裂印的效果还不错吧？总结来说 ，Flush ADO 的功能性、强大的性能和直觉易用的界面，都让它成为我们创作过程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它不仅适合专业设计师，也非常适合刚开始创业之旅的朋友。无论你是追求创业的梦想，还是为了教育目的，或者只是为了艺术创作 ，ADO 都是你理想的选择。有兴趣的话可以试看看哦。今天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